欧诺兔来治芭比故事。很久以前，一个贫穷的樵夫带着自己的妻子和3个女儿住在森林边的一个小木屋里。老伴儿啊，我要去砍柴了。哦，好。今天让大女儿去给我送饭啊，我会在路上撒了米给她引路的。大女儿，大女儿，来了来了，妈妈，你去把这个饭给你爸爸送去吧。顺着你爸爸在路上撒下的米粒就能找到他，知道吗？好的，我知道了，妈妈。好的。大女儿她走在路上，发现父亲撒的米已经被小鸟吃光了。大女儿找不到父亲留下来的记号，只好继续向前走。当太阳下山时，她来到了一个小木屋的门口。进来。你是谁呀？你好，老爷爷，我上山来给父亲送饭，但是我迷路了，你能收留我一个晚上吗？你们3个说一说，可以吗？好，那你就来吧，不过你要给我们做饭吃。但是大女儿只给自己和老人盛了饭，而把小动物们都忘在了脑后。吃过饭，大女儿说：“我累了，哪里有床可以让我睡一觉呢？”这时动物们一起说：“你和他吃了饭，你从来没想过我们。”老人说：“楼上的房间里有2张床，你去铺一下，一会儿我也上去睡。”大女儿上楼了，但是她只铺了1张床就自己睡下了。老人上楼后发现大女儿她只铺了1张床就自己睡着了，他叹了口气，唉。然后老人翻转了床板，大女儿就消失不见了。唉，我今天饿了一天，大女儿怎么没给我送饭呢？大女儿已经去给你送饭了，看来她迷路了。不过她明天一定会回来的。第2天，樵夫又去伐木了。我走了，我去上山了。今天不要忘了让2女儿给我送饭啊。好的，路上小心点儿。2女儿呀，2女儿，来了来了，妈妈，去给你爸爸送饭。好的，路上小心点儿，可别迷路了。好的好的，知道了。2女儿和姐姐的遭遇一样，最后也不见了。2女儿今天去哪儿了？她怎么没给我送饭呢？什么？2女儿又没去给你送饭？这个孩子怎么也跑出去玩了？都这么不着调呢？明天我让3女儿去给你送饭吧。好吧，还是3女儿最靠谱了。到了第3天早上，樵夫又去砍柴了。他的老婆让小女儿去送饭。我的小女儿，小女儿，来了来了，妈妈。你是妈妈最乖巧的女儿了，这回一定要把饭给爸爸送到，也不要迷路，知道吗？好的，我知道了，妈妈，我一定会送到的。好吧。小女儿和2个姐姐一样，也来到了那间小木屋。你是谁呀？你好，老爷爷，我上山来给父亲送饭，但是我迷路了。天已经黑了，我可以在你这儿住一晚吗？哦，你先进来吧。你们3个同不同意收留他呀？可以。那好，你就住下来吧。不过你要先给我们做一顿饭。好的，好的。你们好呀，我会给你们准备好吃的的。这个是给兔子的胡萝卜，给小猴子的南瓜和玉米，小猫咪的鱼。这是我跟老爷爷的晚饭。小女儿按照老人的意思做好了饭，而且还给动物们准备了好吃的。动物们都很高兴。过了一会儿，小女儿问：“我可以去睡觉了吗？”老人问动物们：“你们说呢？”动物们回答：“好。”那你去楼上，把2张床都整理一下，一会儿我也会上去睡的。好的，老爷爷。
床铺好了吗？铺好了。您是这样好的吧，老爷爷？好。你也早点睡吧，我先休息了。好的。半夜，房子整个都在颤动，房梁仿佛要断了似的响着。但是这一切很快就结束了，小女儿并没有在意，翻了个身继续睡着了。清晨，小女儿醒来后，发现自己躺在一间像皇宫一样的地方。小女儿以为自己在做梦。这时，一个衣着华丽的仆人过来问她：“请问你有什么吩咐吗？”我没什么事，我还要起床给老人和小动物做早餐呢。她以为老人已经起床了，可是她朝老人的床上一望，上面竟然坐着一个英俊的年轻人。这个年轻人说：“我是一位王子，中了巫师的魔法，被变成一个老人。除了那3个仆人外，谁也不许和我在一起。不过他们也被变成了那3只动物。只有心地善良的姑娘来到我们中间，魔法才能解除。这个姑娘不仅要对人仁慈，对动物也要怜惜。你让我们在午夜的时候获得了自由，小木屋也变回了王宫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，善良的姑娘？”我的姐姐她们在哪儿呢？她们已经被送到森林里做烧炭翁的使女了，要等她们变得仁慈，不再让动物们饿肚子时才能回来。王子和公主最后幸福地生活在了一起。不久，他的2个姐姐也回来了。我们的故事讲完了。一起来这啊！